《全唐诗》卷16513《少年行》二首，李白。箕柱饮美酒，剑歌易水眉。经过燕太子，节脱并州儿。少年富壮气，奋烈自有时。因击鲁勾践，争博误乡栖。武陵年少金士东，银鞍白马度春风。落花踏尽游何处，笑入胡姬酒肆中。